端人碗，受人管，吃人饭，看人脸。自古以来，钱是没那么好挣的，不是先让你遭点罪，就是让你受点气。这个社会很现实，脸和面子都是自己挣的，别人只会欣赏你的成功，没人在乎你的努力。想要尊严，你首先得有让别人高看你的本事和能力。你觉得我说的对吗？人生在世不容易，一程风来一程雨，几番潮落潮又起，几番坎坷何崎岖。人生在世不容易，一场悲来一场喜，多少缘来缘又去，多少爱恨何别离。